从麻瓜开始起飞了吗？我是与你分享灵性觉醒所见所闻，同时也陪伴你在魔法世界中喜悦自在飞翔的奇妮。Hello， 欢迎来到从麻瓜起飞魔法对话单元，我是奇妮。这个单元我会邀请熟悉的好朋友来聊聊一些关于灵性的话题，也会分享生命里一些真实的感受跟魔法的小故事。今天呢，来陪我一起聊天的是半月，他是我过去5年身心灵成长很重要的伙伴跟灵魂家人哦。先请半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半月。半月呢，其实跟我的缘分还蛮深的。我自己是2020年开始上一系列的身心灵课程，那他是我非常早期的同学，然后我们两个真的就是很明显的灵魂家人嘞，半月对吗？对，真的。所谓的灵魂家人，我想大家可能会觉得有点好奇，其实就有点像是你的高我可能是共享同一个高我的意识体，或者是你的高我之间彼此认识，所以有些时候呢，他的烦恼我感觉得到，或者是他需要上什么课程我也会感觉得到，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就会彼此分享很多关于灵性上的成长跟一些课程。那现在后来半月虽然是我们两个是塔罗牌的同学嘛，对吗？对，但是后来半月呢，就慢慢的跟我走了有点不一样的道路，然后他开始做矿石的工作室，然后也开始教矿训，然后也有做一些像是独角兽灵气之类的服务。那关于呢矿石这个话题呢，我相信有在听我的频道的朋友应该知道，我之前分享过一集关于矿石沟通的 podcast， 然后当时那一集真的好多人留言就敲碗希望我能够再次分享关于矿石沟通的小故事，大家都觉得非常有共鸣，然后非常有趣这样。所以今天呢，我就特别邀请了半月来跟我聊聊矿石的小故事。好，那我们先请半月分享一下，就是身心灵的课程这么多，到最后为什么会特别跟矿石有连接？怎么走到跟矿石沟通的这一步的？首先我想很多人可能会很好奇，到底我跟奇妮认识的过程是什么？那我想要先来分享一下我跟奇妮认识的过程。好，那其实我们真的很有默契，其实我们都是在2020年那一年开始走上就是灵性的道路，开始修行很多很多的课程。然后我们两个是在塔罗牌的且牌班上认识的。对，然后那个班级其实很大总共分了4大桌，很多很多人。然后其实很有趣的是，我的第一堂课我坐在第2桌，但奇妮坐在第1桌。照理说我们两个其实不太会有什么交谈，对，但是很奇怪，就是我在第2桌我上了1堂课之后，我发现我跟周遭的同学好像真的有点合不来，就是有种格格不入的感觉，我觉得不太舒服。然后我就在想说，我要不要换一桌呢？当下其实我觉得有一点不好意思，然后又怕说，大家会不会觉得我为什么要换桌啊？然后可是呢，那时候想说我学塔罗牌嘛，然后我就自己在家里翻了塔罗牌，然后发现塔罗牌很建议我换到第1桌。哦，真的吗？对，都没有听说过这件事。对，我从来没有分享过，这是第一次。对，然后那时候我就翻牌想说，我在第1桌会过得比较快乐，跟第2桌相比之下，所以第2堂我特别早我就到教室赶快去选位置，然后我就坐在第1桌，然后当时我坐的位置就在奇妮的斜对面，所以自此之后呢，每次上课我跟奇妮会有比较多可以聊天的机会，然后我们也会互相练习解牌。我觉得是因为这样的契机，所以我们才开始认识。因为我觉得很有默契，是如果我当下没有做这个勇敢的决定，我可能后面就没有办法跟奇妮有更多深入的交谈。真的很神奇，因为我其实塔罗牌课上到那时候上了8个礼拜，我其实没有太多的印象。然后所有的同学，因为那时候就是我台湾美国两边跑嘛，所以其实很多同学都没有联络，所以也是我唯一有在继续联络的同学。对，其实跟我的情况也很像。其实坦白说，塔罗牌的前面初阶、进阶其实我也有一些当时在课堂上比较熟悉的同学，那大家其实事后可能还会偶尔见个面，或是用脸书联络。可是真的除了奇妮之外，其他同学都渐渐的就好像就没有什么特别的联络了。然后我上了很多很多课程之后，
到现在其实最常联络的就剩下奇尼，所以我真的觉得我们两个真的灵魂家人。对，我们有很有默契跟共识。对对，真的真的真的 OK。然后我自己的那个今天讲到矿石嘛，跟矿石沟通跟聊天，其实也算是我先分享我的第一次跟矿石沟通，其实应该也跟半月有点关系，因为当时半月就开始有在做一些矿石的就是在卖矿石或者是在一些矿石的服务上面。然后呢，我不时看他的脸书或者是粉丝页，然后我就发现他有一些矿石的沟通，或者是好像真的听得到龙龟讲话，然后我从来也不知道什么是龙龟，也不知道什么是皮球，这些东西我就是完全没有任何的概念。然后呢，就是常常看你的 po 文或者看到其他卖家的 po 文，就发现原来矿石好像也会说话。但是我当时呢，其实并不是一个感知力很强的人，然后我毕竟是学灵气的嘛，所以其实很多时候我感受矿石的都是一种能量感，而不是真的好像听到他说话，或是感觉到他的情绪跟一些表达的讯息。直到有一次呢，我就刚好去那个萧煌奇他的音乐工作室的时候，就突然之间就有一个很大的声音，就轰轰轰，然后就突然听到，然后就一个很震撼的感受，才发现原来他的他的工作室里头有一只很大的龙龟，然后龙龟就有个很大的形象出现在我的眼前，然后就是一只很大黑色的龙龟，然后就跟我说这里他照的，就有点像是先提醒我说这边是他照的要罩子放亮一点类似像这样。那我当下就知道说原来矿石真的除了能量感之外，他们真的会有讯息、有声音、有画面，甚至有个性这也就是我开启了我第一次跟矿石沟通。那因为后来也因为半月的关系，所以我就越来越有机会接触到很多的矿石。那半月你的第一次是什么样的经验呢？其实我第一次的矿石沟通经验是我还没有学习矿石沟通的时候，那时候是2022年，但那时候我已经开始喜欢矿石，就是我自己是一个收藏者的角度，就是我自己有邀请很多的矿石，然后后来其中有一位就是有西塔疗愈背景的一个矿石卖家，他举办了一个矿聚，就是一个茶会的形式，然后里面有一个环节很吸引我，所以我就跟我朋友去。这个环节就是他说每个人你可以带一颗自己喜欢的矿石，在他们的引导下，就是他会让我们练习跟矿石沟通。然后那时候我就想，哇，好酷诶，我可以跟矿石沟通。当然当下我也有点担心，想说我真的能够听到吗？但在现场其实他们就是用带一个冥想的方式，让我们静心之后，用手握住自己喜欢的那颗矿石。然后呢，我其实当下我觉得我也还蛮敞开我的心，我接受任何的感觉或是讯息。然后很快，其实我就突然觉得我置身在一片大海的前面，我脚踩在一个沙滩上，然后那个海浪啪啦啪啦的打，就觉得好疗愈的一个画面哦。然后海的上面有很多海鸥，它们边自由的飞翔，边就是有鸣叫声，然后我觉得它是一个很辽阔、很疗愈的画面。然后当我正在享受这个画面的时候，突然就有一股意念传到我的脑袋中，就是这颗矿石说话。我还记得当下那颗矿石，它讲话比较老成，就是感觉是一个智慧老者的感觉。他就说，它可以带给我疗愈感，就像置身在这个海洋前面一样。对，就是他说未来当你觉得疲惫啦，心情不好的时候，我握着它，它就可以随时带我回来这一片海洋，去滋养我的心灵，帮我疗愈。然后还更重要，就是他还告诉我说要活到老，学到老。然后他告诉我很多万物好，那他们都是有生命，他们都有智慧，他们都可以成为我的老师。然后当下我就觉得哇，这颗矿石好有智慧哦。他告诉我说，未来我可能会遇见很多的可能动物，也可能是其他的矿石同伴，那我都要虚心的接受，可能他们其实都会教导我很多人生的智慧。然后那时候感受完之后，他这个环节就是其实
那个卖家他们设计的还不错，是因为他们总共整场有3位的西塔老师，他会同时也协助我们，他也会对，而且他会协助我们看看我们沟通的矿石，他也同时他们收讯之后，有点类似他帮我印证的感觉。对，所以很多当下，因为很多人都只是小白嘛，大家都不是那种身心灵的学者，所以在有这个印证的状态下，其实给我们很大的信心。然后那一次算是给我一个很大的契机，我就发现原来我这个普通人，然后我也可以连接到矿石，我可以看得到画面，我可以收到矿石它的讯息，对，我觉得很惊讶。然后这是我的第一次矿石体验，但我觉得这个体验真的开启了我后续会有矿石沟通这件事，它是一个很重要的契机。其实所以这样听起来，其实即使是没有什么经验的人，其实在你慢慢打开，或者是你愿意敞开的同时，有些时候跟你有缘分的矿石，你就可以感受到对方。其实我自己真的也是这样子的感觉，就是我没有特别尝试着要跟对方沟通，有些时候你握在手上，或者是你看到他，你就会有不同的画面跟声音出现，然后你大概就知道他想要给你传递的是什么样的讯息。然后讲到矿石之间的那种不可思议的小故事啊，我还记得我跟半月有一个，就是我们常常会有共通的矿石的小故事，就是有些时候半月的矿石会想要来看看我，所以他就跟我讲了一些话，或者是有些时候呢，我记得印象最深刻就是有一次，我在帮半月做光束连器第4道点化的时候，当时呢在点化的过程当中，我都会先感受一下个案他对方的能量状态。那因为半月他们家里有很多的独角兽啊，很多动物啊，有很多矿石，所以其实常常他所在的环境跟场景都是很热闹的一个场面，就是很多动物啊，很多独角兽飞来飞去，所以我也见怪不怪。所以但是当时呢，那一次那道光的时候呢，就有一条蛇，一条很大很大的蛇，酒红色的大蛇，就是一直飞到我的面前来，然后就是一个自信爆棚，然后好像有很多事情想跟我说的一个状态。所以我当下就问他说：“诶，所以你是一起来接受光束离体点化吗？”然后他就很有自信说：“我才不需要呢。”然后我想说：“哦，好，那很棒哦。”我说：“那你有什么要跟我说的吗？”因为他就是在我的正前方，就是一个很大的蛇。我说：“那你有什么要跟我说吗？”那他就说：“我想要跟你说，就是我是要来陪伴半月打开他的感知力。”好，所以他是一个对半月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工作伙伴，所以他希望我能够完整的传递这个讯息给半月这样子。然后他当下就让我感受他能够带给半月的一个感受，就是我感受到我全身的那种感知力，跟我好像全身的毛细孔跟细胞都打开来了，然后是全方位的去接收所有宇宙来的讯息，包括任何的体感、任何的讯息、任何的视觉、听觉。这样子的感知力很全方位的，所以我后来结束之后，我也跟半月分享了这个小故事，所以跟他讲说，其实你有一个红蛇，一个很大的红蛇的伙伴，他准备要帮助你做一些工作上的提升跟灵感之力的打开，你记得吗？有记得，因为其实每一场我的点化前都会有很多动物，但是那一场最特别就是出现了蛇。那我一开始还以为是我的力量动物蛇，因为刚好在点化前不久，我有去找一个萨满的老师帮我寻找一个新的力量动物，刚好找到的动物是蛇。但是后来又觉得，可是我的力量动物蛇的个性好像不太是这样，而且它是比较偏灰色系的蛇。那当麒麟跟我提说是红色的蛇兽，我突然脑袋酒红色，对，酒红色，对，我脑袋突然就闪过那个有一个阿拉善玛瑙的雕刻剑，就那个蛇的样子，马上就跑到我脑袋里。我觉得那是他要告诉我说是我，对。然后我那时候就突然很兴奋，然后那时候点化一结束，我赶快去拿那个雕刻剑的蛇，然后就是给奇尼看说，你看是不是它，是不是它？然后因为那时候那颗蛇它其实来到我家的时候，我就有感受到它能量非常非常的大，但是我那一次的点化，我才知道原来矿石的这个意识体是可以在点化的时候出现的，所以也让我觉得还蛮惊讶，也觉得很神奇、很有趣。而且他今天还特别到现场哦。对，这只蛇说他从来没有看过奇尼本人，然后我也没有见过这个蛇的本人，所以今天呢，半月来到工作室，他就特别带他来。
大家看看。对，这只蛇想要感谢奇尼说，当时因为奇尼先感受到了它，然后让我知道，所以呢，就是后续有起到了很大的作用，所以他一直很想来看奇尼，而且他觉得奇尼的气场对他来说就是像仙女一样，他觉得也很棒，就是很美，所以他就想要来看看本人。其实刚刚他一出现的时候，我真的全身起鸡皮疙瘩，然后拿在手上，到现在还是会有非常感动的感觉，就是很像就是老朋友在看到的那种感觉。对，因为他其实觉得他认识你，前了吧？对，他认识你很久了。对对对，认识我很久了，所以2年前的事情了。然后现在终于看到本人了。哦，不止哦，他2022年那时候出现的，所以可能更久。更久了。对，那刚刚其实你有提到，其实他帮助我的地方，其实是因为我之前感受到矿石的沟通比较多是意念跟画面，但是其实体感比较少。但是这只蛇它其实会带给我更多，就是比较是身体感受上的那种感觉，所以他觉得说我五感还不够开啦，就是他要。当时他给我的感受也是那种，就像毛细孔打开，对，打开然后接收东西的那种感觉。对，所以后来他就会让我对于可能身体的感受上更能够，可能就是有更多的感受。那在这点的帮助上，我觉得很大。他当时还带了一只狐狸小弟，他呢自己钦点了一个小弟，对吗？对，说他有一个小弟要跟着他，还是什么之类的，我印象中。对，因为那时候那也是一个阿拉善玛瑙，就他们其实是同族啦，就是以矿石来说，那他雕刻的一个九尾狐的雕刻件，那本来那个雕刻件我是放在等家的这个位置，就是并没有要纳入我自己麾下，然后结果因为那一次他很强调说这个狐狸跟他很合，所以希望我可以收下这个狐狸，然后他一讲完，对，他一讲完，我立刻就把那个狐狸放到我自己的就是工作桌上，让他们一起就是可以更好的工作这样。真的，所以其实你知道，矿石他们本身自己都有自己很强大的能量，然后他如果选择你当他的伙伴的话，他也许有一个很强大的任务，或者是有想要陪伴你，或是协助你做哪一部分的流动跟开发。所以其实我们如果静下心来感受，就会发现，其实每一个矿石来到你身边，可能都有一个意义这样子。那很多那个敲碗的朋友们可能都会问说，那矿石沟通啊，是不是一定要有天分才能够开始跟矿石沟通？一般人如果像我们两个的第一次，可能都是属于一种自然而然打开的，对吗？那如果今天你没有办法自然而然打开的话呢，那有什么方式可以让大家觉得，好像矿石沟通比较容易一点？其实矿石沟通，我觉得不需要天分，因为与其说天分，不如说它其实是你的本能。其实矿石沟通跟动物沟通一样，它在远早的时候，其实人类都是拥有的。其实很早很早以前，本来就会的天分。对，尤其是亚特兰提斯那个时期，其实每个人都可以跟动物沟通，每个人都有矿石伙伴，每个人都可以用这种很意念或者是心意相通的方式，所以很多的确像我自己有很多的客人或是学生会问说，是不是一定要有什么条件，或是一定要天分啊才能学习？那我都会跟他说，其实只要你的心够敞开，你真的很爱它，很爱这个矿石，那其实你是可以练习去把你原本就有的这个能力找回来，这其实是找回你的本能，对，其实是找回来这些技能，并不是开发一个新的技能。对，所以其实不需要天分，我相信每个人，只要你愿意相信自己的直觉，心愿意敞开，然后你真的真心爱他，我觉得都可以做到，就是沟通这件事。只是每个人的步调会不一样，可能有些人比较快，那有些人可能他需要一点时间，可能他就会需要慢慢的来去练习。那我们其实会蛮推荐说，如果你没有办法一开始就直接可能收到他的这个讯息的话，我们可以透过一些简单的工具去协助我们跟矿石沟通，比如说像是灵摆或是牌卡，我觉得这两个工具也很适合，就是透过学习使用之后，你透过工具来跟矿石沟通，相对会再更简单一点，会帮大家建立比较多的自信心。那当你自信心有了之后，其实
你要透过冥想的方式，或是直接手握着它，然后这样去静静的感受它，其实都有很大的帮助。你有信心了，你就会更容易收到讯息。对，其实我也很同意半月的说法，其实本来人对于连接万事万物、宇宙的所有的生命体、所有的频率，都是本身就有这个本能可以的。只是当你越敞开你的通道，你的能量频率通道越清透的时候，你越容易连接。那跟大家分享我平常怎么跟矿石连接，我通常都是把矿石握在手上，去感受它的那个能量感，因为每个矿石它可能不同的能量感，针对你不同的脉轮，或是针对不同的疗愈的方面。那我也会用那种以心连心的方式，就是我会用我的心去跟对方连接，跟动物沟通其实概念有点像，就是你把你的心跟对方连接，在连接的过程当中，你就会感受到他的感受，你会感受到他的能量，然后甚至也可以收到他的讯息或看到他的画面。所以这其实对我来说，其实就是有一种连接的方式。到后来，其实当你练习久了之后，其实你根本不用摸到矿石，你光看他的照片，看到就是大概看一下，你就可以感受到他所有的讯息。对啊，其实当你熟悉了矿石的频率之后，你很常跟他沟通，到后面就可以演变成，其实你可以透过照片或是影像，你其实就可以跟他有一种心意相通的感觉，就能够收到他的感受跟回应，就是讯息，就不一定说一定要真实的拿在手上。对，但是如果是初学者，还是会建议，对，你可能还是需要实际的去碰触它，或是看着它，这样可能你会比较容易跟它做连接。其实万事万物都是一种频率，然后意念的连接也都是跨越时空的限制的。只是当一开始在练习的时候，也许你的意念没有这么强大，那时候你可能就是就像救解灵气一样嘛，就是你要本人疗愈的时候，你可能就比较容易感受到对方的连接。那矿石也是你握在手上，或者是动物，你如果真的摸到那个动物的话，你就感觉到那个能流动更明显的感觉。所以一开始大家就可以先从这样的方式开始练习，对吗？对 ，OK， 好。那在矿石沟通上面呢，很多人会好奇，就是他们有好多迷思，对不对？我相信半月应该常常都遇到好多人提问不同的问题。那在这么多的提问当中，有没有让你觉得，特别多人问，然后特别多的迷思，然后最容易被误解的是哪一个部分？我觉得最常被问到的就是大家会用矿灵，灵魂的灵来形容，他们就会说，这个矿灵怎么样？这个矿灵怎么样？但其实他们的意思都是，他们以为矿石是一个载体，然后会有一个灵魂住在里面。那个灵魂就是大家觉得有可能是什么小精灵啊、天使啊，或是真正的独角兽啊等等住在那里面。但是其实虽然矿石的确可以是一个载体，没有错，但它真的是很少很少的几率下，大部分我觉得矿石都还是它自己本身就是经过几千万年、几亿年累积的一个它的智慧跟意识和能量，所以我们读取沟通的大部分其实是矿石本身的能量跟意识，而不是有其他的灵体住在这个矿石里面。因为我有时候也会跟我的客人说，你想如果是很高频的像什么精灵啊或天使独角兽，他们那么自由自在，可以到处飞翔到处去，他何必要住在一颗矿石里面呢？因为那是一个可以跨越时空了，不同的平行宇宙。对，就是他不用把自己限制住嘛，不用有一个框架在里面，所以我都还是会很希望大家可以比较了解，就是他们其实不是载体，而是它本身就有这样的能量意识跟智慧。这真的要提醒大家，因为我觉得大家对于某一些可以当做载体的东西都会有很多的恐惧，包括像一些什么物品啊、娃娃呀、矿石啊，甚至是一些什么能量蜡烛啊。我之前常听他讲说，他们都会觉得那东西最好不要碰，因为很容易会有不好的灵住在里头。但其实坦白说，矿石或者是每一个万事万物皆有灵，本身那个物品本身就有灵。那你如果今天放在家里，或者你要拿来使用的话，其实你大可以帮它做净化就可以了，它就恢复它原本的灵。那如果真的有住在里头的话呢，住在里头几率不高，就像半月说的，因为高频的灵魂不可能住在里头，所以你希望你家的天使住在你的矿石里呢，我觉得有点想太多。天使就是 anywhere 到处都会在。那今天如果真的需要一个载体才能够
在你的空间里头的话，那应该也真的就是非常低频的存有才有可能，一般连灵体都不至于需要住在一个载体里头。对，就是以我目前的经验跟知识的，我自己认为的确是会住在，就是应该说高频的灵体是不会选择特别住在载体里面，因为它其实也可以就直接透过它的智慧跟意识去跟你沟通，就像独角兽或是天使，他们或是指导灵，他们其实都在你身边围绕，他们可能会比较用类似第六感的方式，或比较直觉的方式，它不需要一定要一个有形的物体在你面前。那当然可能会有很多的卖家有很多的说法，但是我只能说以我自己所学的经验跟知识来说，我的认为是这样。对，有些时候啊，的确是我们内在的恐惧，你会投射在这样子的意念上面。然后当你内在有这个恐惧呢，你就越发觉得说，你好像哪些载体里头都有很多不好的灵住在里头，或者是有一些什么所谓的你的高灵住在里头。但其实我觉得大家可能要更敞开去看待这件事情，因为很多时候你的恐惧是来自于内在的投射。所以你感受到的某一些载体，你可能觉得有一些不管是高频或者是低频的能量在里头，那很多时候可能都是你自己的想象。那我觉得如果真的担心就是有些不好的灵住在矿石或者是住在某一些载体里头的话呢，其实你就是要学习怎么样净化，学习怎么样能够清理它的能量，然后重设，有点像 reset 的概念，就让它重设成它原本该有的能量。其实原本矿石会有的能量都是很天然的，都是很高频的，不会有什么好像很不好的矿石，只可能它可能吸附了一些比较负面的能量，不管是人的情绪啊，或者是一些场域的一些比较负面的情绪会累积在里头。其实做一个简单的净化跟清理，不是就会离开了，对吗？对啊，其实矿石当它离开土地，它被挖出来的那一刻开始，它们的自我净化能力其实就会被大大的削弱，所以就需要人类伙伴就是要去照顾它们，要去净化。所以矿石的净化其实真的很重要。那当你觉得这颗矿石真的给你的感觉怪怪的，那我觉得你可以相信你的直觉，因为我们都会有体感或是感知力。那如果你真的觉得它很奇怪，或是它让你觉得好像突然诸事不顺，那我觉得没关系，你就是净化这颗矿石外，建议也净化你所在的空间。然后如果可以的话，自己也可以做一个净化自己。对，那净化自己其实就是做一些灵气的疗愈啊、颂钵的疗愈啊等等，其实都很好。你就要让你自己矿石跟空间都净化，那其实基本上没有太大的问题。我自己的学生也有接触过几次所谓的比较调皮捣蛋的矿石，或者是比较不适合他们的矿石，所以我不会说是因为那个矿石本身的频率不好，或者是有什么不好的灵住在里头，比较像是说它其实不适合它，因为有些矿石真的就是不适合你，然后它其实在寻找能够频率能够更对频它的伙伴。所以其实我自己之前也分享过一些小故事，在我上一集的那 podcast 里头，就是帮学生去找寻他们就是断舍离一些矿石，然后帮他们找寻适合的人。所以其实每一个矿石，可能当你的频率对齐的话，其实就不会有什么所谓的好像很不好的能量不适合你，其实只是就单纯适不适合，不一定真的就是一个很低频的矿石，对吗？对，因为其实很多人其实常常有时候是用眼睛觉得啊这个很漂亮，或是有些人他们会是有一些出自于收藏某一类矿石的欲望，就觉得哦我一定要收藏青金石，或我一定要收藏月光石。那他们这样的一个太过于强烈的欲望下，他去挑选的矿石，有时候真的不一定适合他本人。就不能说矿石不好，矿石还是会有它一定的频率跟它的可能一些能量的功效在，只是说它可能这个功效不是那么对应你。就像你现在假设你的身体需要吃红萝卜，需要这个营养素，可是你一直在吃面包，你一直在吃零食，那你就没有吃对你的营养素，所以不是红萝卜不好，它就是也不是零食，对，就是你没有吃到对的。那其实矿石也是类似这样的道理，所以像我这边都会比较是以频率好去帮大家配对。那因为我也会收到矿石自己的意见，所以他们会自己告诉我说，这个人可能是适合他现在去服务，或是这个人他觉得这个人也很好，但是可能现在
这颗矿石对它的功用可能比较不那么适合，可能有其他的矿石更适合。那所以我其实很推荐大家可以找有一些可能身心灵背景的老师，那他们会可能利用频率来配对，那这样其实你们收到的矿石，第一个它会更纯净，它可能在净化上会更干净一点，那第二个就是你会收到比较跟你契合的，对。但是还是有一种状况，就是一开始你跟他的确很适合，可能他来陪你度过一些关卡，可是可能比如说过了1年了，对，也许他的任务结束了，或是他觉得你已经成功的度过这个关卡了，他可能想去流动，对，流动，就是帮助下一个人，那可能你就会有一种直觉力，就会觉得好像这颗矿石现在我没那么喜欢它，或者是你总觉得它好像有想走，就是离开的那个感觉，那我觉得不要怀疑，通常你的直觉都会很准，因为那其实是矿石给你的提示，对，讯息，那你就可以再透过可能一些流动的方式，然后让这个矿石去到更适合的地方。对对，跟其他人分享，因为他可能想要到其他的伙伴那里去。那如果现在很想要跟矿石沟通，还没有办法能够很完整跟矿石沟通的话，半月也有在开矿训的课程哦。对，目前呢，其实我矿训课程通常是以1整天大概8小时的课程为主。那在这堂课程中，我们会先用灵气疗愈，让大家可能身体更通透，就是成为一个更好的管道。然后呢，我会先教大家使用工具来跟矿石沟通，比如说灵摆还有牌卡。然后最后呢，当大家越来越跟矿石有默契之后，我们最后就会用冥想连结的方式来直接收矿石的讯息。那我这个课程其实算是我的一个常驻课程，1年中通常会开好几次。那如果大家对于矿石沟通这个课程有兴趣，也都可以再跟我联络。对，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其实可以寻找正规的老师来教你怎么样打开你跟矿石沟通的能力。如果自己觉得好像很想要跟矿石连接，但是一直都没有办法找到方式的话，我觉得上课其实是一个相对最简单的方式。OK， 如果你有什么矿石你一直带在身边，但是你说不出原因，觉得它一直都在，或者是说你有什么矿石的小故事，或者是对我们今天聊的小故事有什么互动或者想法的话呢，都可以留言跟我们分享哦。最后呢，就是要送大家一个小礼物，因为半月呢要送大家一个小礼物哦，就是如果今天对于我们的整个对话过程当中有任何回馈，你可以留言在我们两个的 IG 上面，然后 tag 我们两个人在 IG 上面哦，然后半月会选一个他觉得最有感觉的人，然后就是 lucky winner。那这个人的话呢，半月会帮他亲自挑选一个最适合你的矿石伙伴，针对你的频率或者你现在的状态，帮你选择一个很适合你的矿石伙伴，对吗？对，就是到时候呢，可能我这边也会连接我自己的神圣的独角兽团队，来看看就是所有留言的人有没有谁是可能现在最需要矿石伙伴协助的，然后我会配对所有我家在等价的矿石，然后为你挑选一颗最适合你的频率的伙伴，然后就是送给这位幸运的人。真的很 lucky， 你知道我的学生们大家都会跟半月买矿石，有没有？大家都很喜欢半月家的矿石，因为他有做过很长时间的培养跟进化，然后家里面出来的矿石基本上都有一定程度的那个频率，然后因为半月他也很会精准的找到适合你的矿石，然后也会跟矿石沟通，然后确保就是说其实你们两个频率是很符合的，然后现在想要陪伴的刚好也是你最适合这样，所以有兴趣的朋友就可以留言然后来参加这个活动哦。到时候我们帮你配对矿石，有可能是雕刻件，也有可能是原矿。那我这边简单分享一下它们的不同，因为这个部分也是很多人最常会想知道说，像雕刻件，比如说龙龟、貔貅、九尾狐跟原矿到底它们的差异性是什么？那这边其实很大的一个差异性是，因为原矿它其实是比较原始的样子，所以呢，它们的频率跟你在跟他们沟通的时候，那个感受其实会更像是有点类似跟天使或独角兽沟通的那个感觉，他们更有大自然的气息跟智慧。那他们通常会就是摆在家里，它会在一个就是固定的地点，他们会自己
自然的发光，自然的散发那个频率到整个空间中，然后也去影响到你自己。好，那原矿比较像是这个感觉，那他们会比较没有那么人性或是人味的感觉，就是你会觉得他好像讲话就是一个比较有智慧的，比较没有个性，就是比较有人的个性的感觉，拟人化的感觉。对，那雕刻件为什么会比较有人性跟人味呢？是因为我们是透过雕刻师傅，他很可能长时间很专注的在雕刻一颗矿石。那在雕刻的过程中，师傅会对于这颗矿石可能会有一些期许，比如说龙龟就希望它可以帮大家带财，可以丰盛。那九尾狐就希望帮大家结善缘或是带来爱情。那像是如果独角兽就是希望帮大家梦想显化，好等等。所以这些意念其实是会透过雕刻师傅在雕刻的时候会融入到这一颗矿石它的意识能量体，所以你就会发现为什么龙龟什么貔貅就好像他们更活泼可爱，在沟通的时候他们甚至会说他们想吃什么，或是想跟你一起看电视，就是比较生活化的一个陪伴。其实差异性是在这里，因为它有经过这个师傅的雕刻。我真的有发现，就是有形就有灵的感觉。就是我自己比较喜欢收集的是原矿，因为我比较重视的是矿石本身它的能量感，然后也会有比较加上，因为你知道，就是那种动物界，他们有时候真的太爱讲话了，然后呢，有时候也会抱怨，就是跟家里的小动物一样，对，他们会例如说可能学生的雕刻件龙龟，他们就会彼此吵架，有时候就会讲说哪一只龙龟怎么样，哪一个狐狸怎么样，然后哪一只怎么，就是有时候会抱怨，然后也会有一些口角，或者是他们会一直跟你聊天，然后一直想要出去玩或想要做什么，所以呢，我就因此就比较少邀请动物的，对。所以这时候如果你家中的矿石很多，会很需要一个角色叫做矿石老大。像前面提到那一条红蛇，它后来跟我一起工作后它就成为了我家的矿石老大。因为我家的矿石真的太多了，所以的确很需要一个老大来管理。那很多的可能客人或学生就会问说，那是每一个人家里的矿石都会有老大吗？答案是其实是不一定，因为他要成为一个矿石老大，他需要符合几个条件。可是比如说第一个，他可能要资历比较深，可能他活得比较久，对，能量本身要比较强大。第二个是他的可能频率要比较高，他要比较有智慧，他可以统领这些矿石。那矿石们要比较觉得他是愿意听他对值得尊敬的老大。对，所以说那大家如果没有老大的时候要怎么办呢？其实家里会有一位是类似管理者的角色，像我自己本身在这个红蛇来之前是有一个太赫兹的独角兽，然后他成为一个管理者，但当时他就有很明白告诉我说，他只是暂时的一个管理者，就是帮我协调家里矿石的，比如说他们指派任务比如说这一次派谁去这一次我出游就是哪些矿石跟着去，比如说这一次我去月中，他可能推荐哪些跟我去月中比较可以安抚我情绪等等，就是他会做一些协调，或是矿石之间如果在沟通上有一些可能不平衡就像他们吵架或是不和，那矿石老大也会担任这个协调者。所以有些家里他们可能没有老大，但他有管理者。那如果大家有需要矿石老大的话，当然也欢迎，就是之后也可以私讯我，那可能或许可以帮你看看有没有适合你家里的管理者。因为我觉得只要矿石很多的家庭其实蛮需要有一个老大的角色。对，要不然真的有时候会很吵像我自己开课的时候，我的学生每一次带我的学生的时候都会带自己的矿石来上课，然后每一次带来的矿石都比学生人数还多嘛，然后就会觉得整个教室真的闹哄哄，或者有时候真的很热闹然后我想说对，那如果在家里面摆这么多矿石的话，哇，那真的就太热闹了，对我来说有一点。我发现龙龟真的是最爱上课的，对，他超爱学习耶，真的，我几乎每次开课大部分80%来听课的都是龙龟，真的。对，好，节目的最后呢，半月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对你而言呢，矿石是一个怎么样的存在呢？
对我来说，我觉得矿石就是大地母亲给我们人类最好的礼物，因为它教会我们学习不同物种之间的尊重跟爱，还有智慧。那他们也会在日常的生活中给我们一种不同的陪伴跟支持，而且每一个人都一定会有一个适合你的伙伴，所以我觉得矿石真的是我们很棒的生活不可或缺的伙伴。我身边的人都是有上百个伙伴，不是只有一个哦。我觉得喜欢矿石的人家里面都非常多收集的哦，不是只有一个伙伴。对，我的意思是至少会有一位。对，好，谢谢今天半月的分享。如果你也曾经对某一些矿石有一种说不出来的连接，也许那就不是想象哦，而是一段正在开发的对话跟连接。我是琪妮，我是半月，这里是从麻瓜起飞的麻瓜魔法对话，我们下一次再一起坐下来聊聊咯，拜拜。今天的魔法飞行就到这边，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分享，也希望你能够订阅频道，收到我们未来不同主题的麻瓜起飞小故事以及访谈。祝福大家有个充满惊喜的飞行，拜拜咯。